六年生物是五颗角，在上面都合在一起，到下面看，其中一起很杂。啊，我画得了，啊，是讲要修哦，啊，这张台大的人起来哦，迄牌啊，台销讲2700几米啊，这样。啊，看来到是十外年前，我回来就报纸甲写报告，啊，迄个报纸好长，两个囡仔做伙，你甲讲伊百岁，你讲年终是百年啊吼，按当初，后来我写个臭作文吼，结果你知影闹未？我没有想到，写的人是我的朋友。有一天，那个长辈不打电话来，难道需要来呀？来加的呀？一段接单，你说千万讲不通，你讲不通，你就打不通。哎呀，你死来了！啊，我现在拍摄哦。啊，我那下面就念着，我抓个听的，你搞咩鬼啊？伊讲啊，人都无你遐搞笑。啊，要加注意。但是你知道吗？从错误到现在，不改就是不改。你们知道为什么不改吗？这个，请你们看中国的连续剧叫《琅琊榜》。《琅琊榜》在讲什么？哎呦，那个帅哥，他一直在广告，他在魏一门被整个阉狱扭曲掉的阉狱，他想要活，但是对象是王定国。那整部戏。还有历来中国在倾销台湾的都是触统的连续剧，几乎每一部都是统的阴谋在做的，包括琅琊榜。你知道他们强调一个什么吗？皇帝再错再怎样错，绝对不能承认他是错的，就只有这一点。因为什么？因为我是皇帝。但是那个戏最后是反过来了，他有入仇成功啊，他有把他平反了。但是那是戏剧，我觉得是有点怪怪的。照理说他还是，照如果照中国传统，你能发现没有？最近众神上砍道，英明啊，有没有？倡导者是啊，我八杠。诶，什么有得讲？我咧讲，我做囡仔时，北港无入流。对不起，那不是我们北港的庙，我盖下老师，那个是1980年代用台湾新造神所搞出来。我捡了，我咧调查全台湾宗庙几千间，我捡来蛮八卦，什么有得传神？那个是应验台湾的这些造山运动，就是前台造山运动的时候跑出来。你去看看那个经营的模式，台湾的宗教不是那样的，要习惯。台湾是讲究那个无功用行的，我最近这十年在讲的物件，好，莫怪去哦，迄电视恁有拍无？当然，迄个学者我实在是我足无介意的，但是迄个台下人直接冲啊！坦白讲，你们这个除了政治骚扰以外，还有什么东西？你们完全不了解台湾宗教软的。谁带的？哦，我来看到的，我刚才我无去甲签署有迄联署书，你甲看下，哎，几乎是整个统派系列的跑出来的。今后台湾宗教的大分布绝对不是这样而已，会排山倒海，因为中国在。整个宗教的触统已经长达39%的以上的宗庙全倒，甚至于自己都还不知道，啊，那是我明白，你等着瞧。我刚才在讲的，今后10年到20年，台湾有可能很超级的，当然有报告，我是不为动的。后来听到国外公电视。但是感觉他是我刚才对的。哦，这什么吼？你要看那种是这种吼，那个叫做对。啊，事实上啊，这是第三个，就是说，这个我要讲的是说，台湾快木的挖掘过程，1899年那个什么上去。不过我还要把重点，他刚才那个还没有讲完的。台湾的各大神木通常是阳光一带。因为那树啊，吼，树啊树，树啊，迄丛迄内底吼，啊，无很丰富啊。这一片吼，
你看这一超很大的啥？这一棵树有多大？你知道吗？八部 Toyota 的小黄车 Altis 并排并驾车的冠军。OK， 啊，你有概念吗？知道没有？咱进以前安尼几个人啊？咱若叫迄囡仔来，我讲，当然八部车比这个还大，哦，至少可以装200人。本来我们跟公司在开关的人，我想去找两班学生带到这个树里面去唱歌。后来其他人死掉了，我觉得不要，这个不要去唱歌了。那之后那个不是在玉山唱歌吗？后来我们这个就取消掉了。我们来台中的时阵，会首映我公布。哎，唔知哪，我洪志祥叫我去的时候，还未公布的时阵，洪先叫我去致辞。我靠腰啊，你还未看，你要叫我讲啥话？洪志祥讲，啊，你看了，你就讲不出来。哈哈哈哈哈哈！你但是你知道我怎么讲吗？这个。看见台湾，想必是用上帝的眼光，想必是用鹰眼来看啊，那一定是山河壮丽，怎样的不得了。可是我呢，30几年，我是在地上用爬的爬出来的。1993年，《天下》杂志做了一期叫《走》，发现台湾。我打电话去当臭皮的社长，他们立即待完，他打待完，我就去给他待完，他们比较比较，他们人生本不长嘛，然后就发现台湾，他们看到什么看法？隔了20年，2013，齐柏林的《看见台湾》出来了，大家就开始笑啊，我一样写说。啊、你们现在才看见台湾，他炸了，你们就拉了。啊，我只有期待什么？我总统的期待还要多久可以成为台湾？你们还是一种外来者的姿态，大家都没有去发现到这背后的整个意识形态跟整个真正精神价值内涵，它是摆在哪里吗？我几十年在写的，我就是台湾嘛。那我们再话说回来，现在请问你主席嘛？没错，我洪文就亲自调查这一科的人，林基克有在吧？我们那一趟都有跟杨老师一起去，去看那一科，消下来当年他打叉叉多少的作业，写那卖走，因为你长看了嘛，啊，你想写来看那个卖。第一，第几波来得多吧？第二，这种情况出来到底归老人第四了。所以遐工人啊，看着讲，我只能不管。台湾十大神木几乎都是这样。另外，雪山现在有一棵第几神木，你知道为什么保留下来吗？我也忘问了。啊，都出到遐的时阵，啊，讲伊也无到的。我讲到平安，今麦讲到咧坐坐，我靠你啊，唔免啊，你只我只只只你打一场的死，打一场不的，就这样来的。台湾所有的贪污都是人家不行啊，蒙冤啊，蒙欺啊，你知道吗？然后喝茶臭尿尿，然后台大给变微笑，你看瞎讲，这是我国珍贵的资源，就这样被错盖掉。台湾的灵魂，台湾的中枢，台湾一切全部乱光光。你敢当年破头只靠波兰海尼亚吉纳尼克去搞的是什么物件来着？那再就被欺骗台湾了。然后你怎样拉着我？这种神木哦，是我们的公共遗产，是很了不起的。说要怎样，你知道吗？要让大家看，要让大家看就要搭轿子，要搭轿子就把旁边他的子子孙孙的房子全部砍光。哎，我们去看人位哦，这个105岁的人位，哎，不要再跟他孙修麻烦，叫太西有聊聊，你来画就是人位。你们去看看，阿里山水山神木，还没有做成神木的时候，调查过上面总共有几十种，就是旁边有那个物色这个绅士历史的东西的，
为了要让大家去看，把当地生态石全部砍光，把上面的爬藤全部都剁掉，纯一张露出来一看，两张掉了一张是。我们到现在还能有像这样的机会，你要怎么去说？所以我讲到这个神木龙不是这样的哈，我告诉你，我去日本来看到这个里面是很开心事情，我要去找能看的妈妈，我找到了，你知道在台湾，顶楼跟红冠同一座山，我为什么带学生到阿里山？一定希望爬到最高山的大塔山顶看下来，因为全世界没有一座山，全来没有任何一座山叫做阿里山，其实叫做阿里山区。为什么叫阿里山？嘎嘞 K A L I K 掉了以后被阿嘞，300多年前就有这个名词。阿里山区20-30座山，没有一座山叫阿里山，当时叫阿里山区，叫嘎嘞嘎嘞亚斯玛，从那个大塔山顶看下来。从柱山、小笠原山、这个万岁山到海拔1800公尺的二万坪，阿那边落差700公尺的这个平带，恰恰好是什么呢？就是灌木生长的地方，而且上半段是顶泊，下半段是红块，中间恰好是阿里山铁路拱路边昭平这一条线，晋惠春雨，上顶泊，下红块，我去日本看到了。完全一样，上北坡向沙拉拉。但是这两种，我现在要提到一个核心问题出来，什么？为什么谈到台湾北坡没有变成台湾北坡，红冠却变成台湾红冠？离关唱北唱后来，台湾的演化速率快到什么程度？基本上是跟台湾地体成正相关。台湾地体的变化，除了地震不断掉下来慢震化以外，同一座山变化最快是下坡段。第一个向年轻水洼，第二下移后，这个红块所处在的地方是地体的变动，是扁薄的好几倍，经常在向年轻水洼。第二，扁薄一年可以生产79万，这是松浦做自然做的调查。一个调查是小的，提销在这里说，也是大跌啊，大跌啊，就是啊，大概外国说法，剩下什么甜头，应该动用外国人去算。他算出一颗扁柏一年掉下来的种子有几粒，其中分成三大部分。第一部分是那个球果这么小啊。掉出来的种子这么细哦，他算出球果还在树上飘出来的种子数量有多少。第二个，球果从树上掉下来的过程到撞到地上跳出来的种子有几粒。第三，还留在球果里面的种子有几粒。很笑了。然后一颗红块，答案是什么？扁柏是79万多少粒，红块是212万，还是213万5790粒。这是这位，这是我有数以来放在台湾已经消染在做原理。他就是这种经济，我讲，我吃到的就是这种经济。我几十年在做研究，我把日本时代在台湾的50年的所有研究报告，关于生态的部分。几乎全部每一篇都是翻译成中文，我请人全文把关的，就是台湾的林地价值的天鹅郭志德老先生，高长老师贵姓啊？你是谁？迄个人啊，讲起就讲真正，就是我一个阮甲阮老师的共同的朋友郭长春教授的爸爸。啊，讲起迄个人真正，我只讲一件事，我一直想要去感谢他。一直都，他帮我翻译20-30年，我有钱了，较侪回无钱了，有通就袂记号，从来唔捌记着你，加我微信，我一定爱有一天来找你看下，甲你讲几多下，结果我拢袂记，到达伊咧贵心钱，蛮好个，我开始感觉到，到达最后，我有只，
说他忽然间想讲，我爱马上来打电话给高长生，结果伊去奇美医院，我去前上大学上课回来，开车到奇美医院十一点，他已经心跳稳定，已经昏迷，他就让警察呼吸就开始。我终于听到你，我长期都把你的故事在文本里面不断的讲述。我讲他什么故事，你知道吗？你知道这个郭志德是怎样吗？郭志德他已经过世，我们的朋友是他的小孩。郭长生教授以前他们小时候，因阿妈就是郭志德的妈妈，他持家很严厉。然后囡仔就陪我，囡仔上爱去伤害，因就惊伊去挑伊叫，所以禁止囡仔袂使去。有一回，叫阿妈伫遐咧吵名，叫囡仔搁去遐边吵。啊，这倒咧，啊，倒来时阵全部拢赢嘛。对。阿妈一看到，吼，囡仔规个叫来，叫叫跳来，规个摆一摆，伊要气鼓鼓气鼓鼓。这个时候，我是很多同学爸爸听到了阿妈的，他妈妈的声音。哦，怎么一回事啊？他来跨人到底，哦，原来这些小孩这些话，二话不说，肩膀边两根扁条，一破掉出来，跨了一老底下去，一把一老底下流泪，妈妈，就是嘞，我感谢你那大富，我们和压力受气，这是我的引流，爱啪，他开始打他自己。妈妈，你唔好生气，这是我教无教嫁无，大家这囡仔就边仔都看个懵啦。一个晚上，欧阳春教授请我吃完海餐，马丁就是马伯云跑进。一早请了他，帮我听他爸爸打的他自己，跟他妈妈道歉，我没有把小孩教好，责任心起。很辛苦，接着怎么责任？从此以后，那些小孩都不用再教你了。然后郭志德在黄昏的时候，就拉着他们这几个小朋友在海边散步。好，那个场景让你叫好。好，这个郭老先生，医生，阿妈，你几回了？你打翻也翻，台湾是这次，我去台北你家，只要你回来你家，拢打翻的。结果嘞，我站着贵先生有些，我阿叔侯董泰，以前的云林县教育局长，我就刚看到讲，敢问讲，龙啊？哦，啊！你遐车内底遐有囡仔，关系甲较水，送甲你发咧。哦，他叫桂子杰先生啊。哦，桂子杰，哦，这个林建祥，这个林建祥，我讲是啥物代志？当时啊，伊发做啥呢？台湾前方好个时阵啊，吉祥时个时阵，这个桂子杰是予国民党甲叫做做天鹅马公的内经的弟弟，这个我看到。爱做个化名的样子，爱你一做店长，所以要安那。迄个时阵，台湾人拢会晓北京话，阿嘛会晓写迄个所有，因为全部拢是文嘛。所以必须要在做公务员，爱去省信团，以及省信团混人面的。第一遍就是拄啊交阮阿姑干的兵。啊，这个贵先生，他每天早上起来怎样？他别人是六点就起床了，他是日本时代的军人，他五点钟就起来。他五点钟起来，自己洗洗刷刷，又觉得那个很脏，厕所很脏啊，那就帮人家清扫清扫，扫完再去。然后全部都扫好的时候呢，六点钟大家起床了，啊，大家起床了，他就很高兴，用得很愉快啊，哈，这个都很干净啊。啊，他也觉得你这样很好，他就每天洗厕所、洗洗脸来扫地。那个国民党来台湾的领导长要不要当队？你心里想，他要干什么？他一定有目的，不知道要做什么。然后呢，就开始监视他。哎，
哎，奇怪，怎么电视你那个不运作？电视一个月以后，舞蹈馆动得了，我只能过来。你要告诉我，你为什么每天要牵厕所？你有什么目的？你想干什么？我是有，你在什么感情？阿比要过，阿比在变，阿比个会过，阿怎么啊啊啊！我早上就五点起床，起床我洗洗刷刷，看见脏，我把它打扫干净，这样我心里好高兴，别人使用的很高兴，这不是很好吗？我不知道有什么理由，反正怎么调查都调查不出他要偷什么，结果呢，做不了而已。我那不会从这过去的，然后总结的幸福观。1984年我到垦丁国家公园，我早上8点钟上班，晚上差不多10点到12点才回家。我一天可以演讲3场，我在垦丁出了2、3本书，因为拼命三郎的讲。10个月在垦丁，玉山国家公园成立，那个大贪官就来挖角。那个大贪官现在在监狱里面那个家伙啊。他来呢，找我出去哦。来，陈兄，这是什么东西？你怎么我几个都可以会说啊？那当然了，我有当到你们这里十年了，就啊，为去做认可的固定啊。我要去玉山的前一天晚上，垦丁的同仁请我吃饭，大家吃的酒酣耳热。那个人事官，我永远记得那个张头鼠目的样子，他跟你讲的那种的。哦，陈兄啊，我告诉你啊，我们觉得你很奇怪哦，哪有人早上8点钟来上班，晚上10点到11点才回去？我告诉你，我都在监视你看看，我们都在想你到底想要偷什么东西。我就想起这个故事，我就想起歌剧团的故事。你知道吗？他们自己是怎么用他的经验中的东西来看待的？他们不肯相信，也不认为人性的美好。为了要设想，所以我最近几年一直在讲的无功用刑，像陈树吉，像朱一敏，背锅砸锅，你也等功。只因为看到那些码头工人那么辛苦，可是他不能给他说吃不要钱，他又照顾他的心理点子跟底子，所以就贴了一张全台湾最早的吃到饱，不是手机耶。耶啦，那别讨干人啊，做做嘞，十块吃到饱，贴了阿婆啊，最少的工人。地甲80几岁，地条因储蓄备兵。你知道像陈秀吉，那个陈树吉这样子的人，在台湾哇哇死。陈树吉跟朱一鸣是倒霉被报道出来。你娘嘛，因为咱台湾人，我常在讲的，你功用性，右手做的好事不让左手知道，连右手也忘记。跟圣经在写的都一模一样，这个是台湾的常人的思想的东西。我最近一直都在讲这个，好可惜，都不到有人愿意找我谈这一方面。大家介绍的我总是啊，所谓的环保人士，其实大家也从来都搞错了，我跟环保其实无关。我一直在做的是生态保育的，对这个一点功夫都没有，不过那服务差了，那个就不想动。我这一次到日本是为什么？我终于看到了扁柏跟红块同一座山这样分开，因为刚才讲到一半，红块一年产生200万粒都等种子，它的一辈子假设是3000年，后来我发现当然没有3000年，我们用3000年计算，一颗红块一生你知道产生多少种子吗？2兆到8兆。这2兆到8兆里面，只有个位数可以长成乔木，你就知道台湾的 nature selection 有多严重。这个严重的情形是导致怎样的？台湾只有在100多万年的历程，由于 generation to generation 代代之间的一直更替，一直更替呢，又加上这个严苛的这个挑选呢、啊，
导致到红带的演化速率超越扁柏，而一百万年期间，造成了催化了历史上一般演化不可能发生的，而且只有在台湾产生的台湾文化。从发现台湾、看见台湾、来到台湾、到成为的台湾，台湾是整个地球史上针叶树、裸体树、演化树、凋死树唯一的生物。日本来的这两种发现，他就看到沙瓦拉，哦，在雪地里面第一次看到的那种感觉，我不晓得怎么跟分享。阿鲁阿鲁阿鲁，足强的啊！足强！啊，这方面阿达在了，功效的。啊，因为我验证了好几十年的这个，我终于知道了。而且这个几十年这个过程，研究过程里面，有一些古师一些要到误解这个的部分啊，终于打通了。所以我只能说我猜了。我如何把你物的东西到处推广？因为你们所接受的台湾的教育的过程都是所谓的科学，而不知道科学的哲学，更不知道科学的有限性。好的啦，那我要去日本的前几天晚上恰好在阿里山，在访问林清晨先生。哎，你知道吗？你怎么在桂林吼？哎，你知道在庆祝几多瓜？生哦，啊什么什么什么，伊讲你阿公吼，你较早吼，你去爬山吼，啊起码吼，人赢吼，啊就进入啊就这条瓜，所以这条吼叫烧酒瓜，瓜瓜请来，我带你拢坐，我就当伊个客。哎，酒当然是你不成，但是条你去钓的，啊我就坐去啊，到家就家己滚。第一个晚上，我们住在木曾的其中一个地方。那个店是一个八十几岁阿婆在看店，那间旅馆140年，一百四十年都买烧个烧一点烧一半，啊，结果就那个阿婆啊，用火温吃，用火温吃，不点点啊挂温吃，啊，我都无话找话哦，啊，我讲，我上。我的棒陈金祥先生的歌，啊，你说要了，我要，他就开始唱，你什么什么什么，啊，唱了几多呢？我这条是不是饮酒歌？又不是啦，这条叫做木曾古墓，就是讲出了木曾古墓是怎么来的呢？就是日本德章丸江户时代300多年前禁止砍花坏木。那个时候砍你一颗头，砍一个枝条，断你一根手臂，时间一久，百姓或者是官僚为了提醒大家不要去打仗保命，就编了规矩。那原来是禁两种，后来禁三种，后来就总共就变成五种，所以就是这五种是不能砍的树，叫做木曾古木。这一首歌就叫做《木曾古墓》，透过歌谣，所有的人朗朗上口，都不能够去表述。好了，这个古墓呢，这一首歌，那为什么会来到阿里山？因为日本人要来阿里山砍树的时候，他先彻底调查全日本最能够砍伐坏木精华的，就是木曾一首歌。台湾阿里山发现之后，接着要去砍阿里山的时候，他们就从全日本挑最佳的砍坏木的人才去木曾找。当时木曾在砍树是由在地的很有德性的人，很有山林智慧的人。你知道这情况是怎样子？这情况不是来哦，电梯下来来，俺一站一站去哦，你去地方嘛，有材料你去凑合我看嘛。你知道什么问题吗？被彻查比较简单，阿拉去就好就好了。重点是阿弟要怎打光？然后你坐长了，很多人嘛，冻着石头，阿就不行。啊，你坐着，所以木曾一带
他是在五月的时候，八月八号，他们所谓八十八节，这个由这种当地的叫代人，他的砍花木材的组织叫做代人之部，代就是代表的代，后来就变成台湾文化桌桃。桌桃的来源就是代人之部，那这个代人就是当时在基索当地很有森林经验的等等，他要在砍树的前一个月到山上去看房，他去看房来一步也给人放好了，局长老嘞，这壁哦，这是极木柱，极木柱两个家也要他判断了，所有这些树砍下来要会倒向你的方向，然后将来用什么方式运出去的路线，他就是做这样的判断。那哪一棵要留下来当植物树？第一个是规山的规根为何护？又再来，所有砍树的上一棵，上一个木加一个山，上山，第一棵加绿色加加绿色加，你给它这样加几层，你给它这样加几排，你给它这样加多少，这样做出来。所以，吉特最多当时要砍爱山森林的时候。就是由木曾地方移进了四十个人，包括四个到五个的代人。这个代人啊，他必须很有德性，必须很有技术，必须很有。所以这一套东西就在阿里山这样移转下来，最后变成台湾的主婆。但是到了国民党之后呢，这个代人这个主婆，以前日本的主婆都要有德性，都要有技术。当然后来呢，不是，后来在国民党。就是要会投资，就是要会收钱，要花政府需要怎样的？那他们呢、啊？由木曾移过来这四十个人就形成了阿里山最早的砍木头。你们如果看到阿里山的古照片，有两个夫妻，一个拖一个拉，怎么样？那个夫妻，那个就是木曾移的，因为在地人的习性，先生去工作了，通常太太也跟着一起。换另外一个地区就没有这个现象，所以如果你看见夫妻在那，那就有特定日本的品牌。换句话说，台湾的块木来自于日本，台湾的砍块木的文化来自日本。在了阿里山开发出果皮汤的熟味一样，再传回日本，再改善，再优良。而且阿里山铁路发展出全世界第一次使用空气制动机当刹车。好多年前，有一台阿拉伯A13冰车，唯一的原因就是那个人没有开车之前忘记去把那个气筒打开，就死了那个车。后来呢？这个人当然知道自己的错，判刑，还有自杀了。这个阿里山就是这么危险。换句话说，台湾快木150万到130万来到，1912年、1911年移进了40个木政地区的人，这些人来到这里砍柴，剩下来的时间晚上大家饮酒作乐，就唱出了一首古木。然后这些人在这里去找我们，想，哎，对哦，那阿里山是不是应该弄一个阿里山古墓？当然，就红派点头，台湾山这个古老森林，还被错告无呢，只好把铁山跟华山都列进来。第二个啊，李坤南彻查阿里山每个标志又该什么情况？我接受你回复，你跟我打个电话。跟队长。都几张，你每一张都给我，每一张多少财机，位置什么，全部已经看台湾蟑螂的价值。你真正是高岗，顶真高吼，那比高山都高。连老嘞，你们知道阿里山的历史吗？阿里山这39万棵块木，台湾山，还有总共有2900万棵多少品种？还有你们会发现到，有人会问，台湾到底有多少块木？我给各位一个数字，整个阿里山区是30万棵，按照我统计，
我从以前的航测调查跟我那个时候在做快木研究的整个台湾快木还没有被砍伐之前，大约跟台湾人民的数字一样，2300万。我敢讲这句话，是因为实际全台湾几十个民族的总统计，我用那个去看，2300万张。阿里山每一站阿妈阿妈，阿里山阿妈发现的石田长田1899年，因为一个热战，这个是什么？日本人来台湾，真正是用专业来讲，感情到互你真正是看个样。迄阵来到台湾的，这日本的统治者讲，嘿，啊这原住民足歹计较的，较早是安那去对付遮个事。伊搭靠遐去甲人招呼落来创啥？饮酒啊，摕酒啊，又送一寡物件，这个叫做三地政策啊。那新上任的日本的官员就说：“不对，我们不能这样做。”那怎么办？前进三里。那前进三里呢？他就第一个先盖警察住宅所。那要盖警察，以前的警察不是在抓人，你知影？你知道？也不能开始有警察是这样。他要担任调查，各种社会调查。所有只要我第二句要讲，我发多，他在痛苦之下又被长官怀疑，最后拿着他的枪自杀。这一次杀，你知道日本统治台湾的初期，非常多的日本警察自杀，都是因为良心跟职业冲突。啊，也是你啊，你啊，啊是你啊。你在看鬼影时，台湾在流行瘟疫，那个鼠疫的，那个伤寒来说，可怜老范。那到那个时候呢，他托梦给在地的里长，那在地里长就按照他托梦的去，好嘛。结果那个针，把那沿海都丢给这，拢丢给那个瘟疫。结果他们那庄就平了，所以那里长就当时就后悔，他打了人，让这个病人很重刑。这个警察就叫做就穿三叉一两那个样，另外两个人他们就是今麦台湾的避难空。日本时代因为照顾台湾人，日本人牺牲他自己，也包括在台南那个航空有一个开飞机的，为了担心炸到台南的人，结果他自己就撞死，那个也变成过来的案，你们知道吗？台湾历史397、8年。还不到400年，经过了5、6个政权，台湾的所有神明到现在28000间公庙，你们去统计所有神明穿的衣服，99%是穿明朝时代民国的衣服，穿日本的，包括警察就是这避难宫的，有几尊神明。穿清国统治212年最少，你知道台湾的工匠吗？我承认的台湾两个历史上两个政治家，一个后藤新平日本，一个陈永华，陈永华设计出，整个是搞不定。台湾的宗教的神秘的东西在这里，那个华的报大家都不明白，所以。这个意外公家，伊来看日本人的自感情跟天资。我拄仔来讲阿里山天桥，大家啥物情况？你知无？每一站这样，每倒一个是这样。第一个发现了，我去追溯石田长平，他第一个人，1899年，在农历过年，呀，伊那个警察署的那个人，你知道他们为什么要进去？因为很简单，他想一想，要改变原住民。你要去教育他，用一个方法，到三地就是学校，教他们的小孩子，由小孩子逆向教育成人，应该想到他们说到做到，其实，所以这石田长平就是底下咧提一间过年时，江南造的拢是宫殿表面，所以遐汉人宫殿的肉饼。
以上变作鸳鸯母带子，你这边嘴那个管主人的头目就魔怒，抓一去，我就去追溯，发现阿里山之母路线，我追出来，就是在现在的十字路附近哦。十字路不是有个火车站吗？然后那边不是有一座山吗？就是那一座山的能线过去，再走上去就是二万步。他们是从达邦特务里那个七谷地点阿嘎十字路这个地方翻上来，顺着这一条能线，这条能线阿里山发现之路，也就是1912年英国人 Price 总同样的路，写下了台湾自然史上我认为最了不起的自然文学。很可惜，台湾的文坛都不愿意谈他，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他们谈的是谁呢？谈的是中西引之助。我来跟你讲这个，那你跟着我来哦。我随便你海外发生，但是你跟着我来哦。哈，你再不要乱讲剧情。这个缺少关的这个湖南啊，一个蹦出来是一个什么嘛？哦，晚来。你们现在知道阿里山的这个来源，就是日本的进华。日本的进华就形成现今全日本剩下残土所有的块物，我们看到了最老的古少多岁，有多大？这么大，我弄死，还是要把我们毁灭？好怪，名字神功，第一代对另外更替，第二代来单代第十二代，我就是有那个名字。哦，公主希望可以用，哈哈哈哈哈。我平时叫我，你能发个地理问题行？哎，真是干，我忽然想起了，我们用第三个是名字神功，那名字神功用的那两个是都是后来单大领导。那、啊、既然是单大领导，我都有调查到，当初是怎么运下来，是特地还发明此车母车，因为那山路安尼斜的，你看多少，卖落来嘛，有无多一架车载嘛，所以这车是安尼顿顿安尼行，安尼会双的。那鲁洪武就设计的人叫周登，诶，设计的人，甲迄阵的处长叫做周登来。我遐相片就是大家出去拍的。啊，我是讲，啊，我对这个文家神功的神秘的那个，我的书翻译的，那我为什么不趁着到名字神功，就直接去送给他们神功呢？就这么一个念头，我就带了一本这一本书。到了现场，他就那个翻译去找一下，他就带我们就是名字神功里面的什么。哎，不可以说一个课长还什么长出来一个小姐，啊、哦，听到都很高兴，很高兴啊，就收下了。啊，我要走了，好、哦，那等一下收拾了，啊，就送上，一文带。